就被风声掀起。开店你不能只搬掉 get it， rap 我在众多 let it get it。越变越没空，忙着在 get that song， I'm in my home。抱歉了朋友，希望你还爱我。Oh shit， I'm demo 不够 OK， 他叫我唱点哪里的爱才能收。太会唱了，这一次就是跟族人们见面的，很兴奋。哦，这个是哪一个族人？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阿夫是阿美族，跟我一样。哦，然后嘎万，其实我上一次看那个前几集，他跟他女朋友告白，真情比酒浓。想说是哪一组的，结果是我们的新住民。痴情种的部分也算同一种，对不对？欸，真的，大西亚时代真的文化水平非常高，这一组根本就是葛莱美的组合。跟阿令合唱什么感觉？有点在就是跟关公一起耍刀的感觉。哇，高万觉得怎么样？我很紧张啊，就是一个女神降临，然后我们两个就是在旁边服侍她。Terima kasih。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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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